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七郎房车赵经理，欢迎大家进入七郎房车工厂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七郎房车赵经理。大家看到视频里这台车呢，黑色的全顺的中轴中顶汽油版 2.0T 的一个小房车，那个这是顾客定制的房车，已经做工做完了，然后现在就等着顾客来提车。我带大家好好的欣赏一下车，这台车呢是一个六座版后置厨卫的一个布局。这个后置厨卫和我们以往发的那个后置厨卫还是有不同的，一会儿大家可以通过视频来好好的欣赏一下这台车。视频的主角大家都知道是一个全顺啊，从前脸大家都一看到是一个全顺的中轴中顶的一个小房车。这个车呢，目前的长度呢是5.3米长，2米宽。然后2.45米的一个高度，因为没选装顶置空调，所以说它高度没有增加。然后呢，它是一个 2.0T 的汽油版啊 ，6AT 的一个变速箱，这也是目前的房车里面很少的一个汽油版的小房车，因为它车身小巧，好停好开，所以说大家都非常喜欢这个车。我们看一下车身的外侧吧。首先我们看的左右两侧，大家看到这个呢，全顺这个车专用的迎宾踏布，左右两侧的玻璃呢都可以侧推打开通风换气，一个2米×2.5米的一个遮阳棚，方便我们在户外使用。下面呢是户外的照明灯，顾客装了四路监控。我们再看一下车身的一个尾部这块，大家看到这个是清水箱的一个加水口，从这儿给清水箱进行补水。这个呢是外置淋浴啊，外置淋浴的快接插头，还有12伏的常年电源，我们随车会赠送一个小水泵，从这儿给小水泵供电，提桶来，距离远的话提桶给清水箱进行补水。后方呢，因为没有装爬梯，如果您需要的话也可以装一个爬梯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车身的左侧，左侧呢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外接湿电口，往前充家里面的220伏的湿电，给我们的电瓶进行充电。这个呢是电池和逆变器的一个强排散热风扇，左侧的一个迎宾踏步啊，大家看这个左侧也是这种可开启的一个玻璃，方便我们行车中通风换气。这个就是车身的外观，外观呢顾客想低调点，没有贴这个拉花。车顶上方呢还有一个大天窗，还有我们的太阳能板。一会儿我们到中门看看中门这块的布局。我们现在打开车身的中门啊，中门变化不是太大啊，就是左侧呢是一个灶台的延伸，右侧的是一个通体的一个大纱门，防止蚊虫进入车内。因顾客要求了，做了一个小的一个折叠板，方便他在户外放点小东西的方便。那个220伏插座也有，这个是灶台延伸的一个防蚊虫的一个纱窗。那么这个就是中门这一块的一个布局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我们拉个远镜头让大家看一看。现在呢我们来到内部，我们看一下内部的一个装修的风格。大家都知道这个车是个六座版，那就是正驾驶一个，副驾驶一个。正副驾驶中间有个小过道，方便我们前后的一个通行。我们看一下方向盘，10寸的倒车影像， GPS 导航系统，顾客又选装了360 6AT 的一个自动挡变速箱，自带冷暖的行车空调。这个就是全顺的一个中控，两边呢我们做的又有这个窗帘，晚上或中午休息的时候对拉，保护我们车前方的隐私。正副驾驶的上方呢是额头柜，我们把它打开，里面呢可以放一些我们的储物用品。两边呢应顾客要求装两个音箱啊，顾客非常喜欢这种听音乐。往下呢是一个17寸的一个吸顶电视，这个电视呢是个 WiFi 电视，可以连接手机的热点，看新闻、看直播、看娱乐节目。正副驾驶呢后方啊，再说尤其是正驾驶的后方呢是个对向的四座。为啥是对卡座呢？就是因为是对向的四座，座椅呢都是可拼床的，而且包裹性坐起来是非常舒服的，有安全带啊。如果我们应急的时候想休息的话，就可以把这个座椅拼床拼成那个85公分×1.9米的一个床啊，来够休息。然后呢中间呢是一个快拆式的小桌子，这个桌子是可以取掉的，面是耐磨防水防滑的啊。这两个杯架、电磁炉可以在这儿烧个茶、谈个生意，然后来吃个火锅，还非常方便啊。所有的窗户内部呢都是防蚊虫隐私的纱窗，下拉是防隐私，上拉是防蚊虫，上下是可以分开，分开以后这个侧推窗可以侧推打开通风换气，把防蚊虫拉下来，防止蚊虫进入车内。包括大家看到的座椅的下方，还有我们的插座啊，12伏、220伏的都有。所以说大家不用担心我的电器里往哪插呀，取电。然后呢对卡座的上方呢是三开门的一组吊柜啊，可以放我们的行李物品啊，空间还是蛮大的啊，空间都没有浪费。我们会客区的上方啊，大家看到顶上应顾客要求了装了一个大天窗啊，这样的话我们坐在尤其是晚上的时候休息或者
我们坐在这休息的时候能看到天空啊，能看到天空，让自己的心情更加愉悦，然后还能看到星星。然后入口处，大家看到入口处这个就是我们的中门，在介绍中门的时候，这个大纱门防止蚊虫进入车内。然后我们再往后看，大家看到入口处的左侧呢，就是我们的一个灶台啊，灶台的面也是防水耐磨防滑的，我们放一个电磁炉啊、电饭煲啊、炒菜机啊都可以。你看了220伏的插座，12伏的插座都有，并且这个灶台大家看到有个延伸板，这样的话能增大我们的一个放置的一个面积啊。大家看这儿还做了一个小的一个对开门的小柜子，我们把它打开，里面去放一些我们油盐酱醋啊等等的调料盒啊，都可以放到里面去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灶台的下方有一个双开门的冰箱，上冷冻下冷藏，102升，完全够我们日常的一个使用。在我们旁边呢，这些都是储物空间啊，都可以放我们的一些小的行李物品啊，锅碗瓢盆啊等等呢都可以放进去。这是个抽屉，下面呢是双开门的一个储物空间。再往上呢，大家看到这个就是我们12伏变频分体的一个空调啊，制冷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再往前走，我们看到这个地方顾客选装了一个四路监控，能看到前后左右的一个车身外部，这个是一个安全设施。然后这个呢就是库仑计，它能看到电池的基本信息啊，电压、电流啊、电量都能看到。再往前呢，也就是入口处的上方是我们的一个总控开关区域，这个是电源总开关，如果我们长时间不用车的时候把它关掉就可以，用的时候把它打开。顶灯、出位灯，包括这个灯带、电视、冰箱、户外灯都在这控制。这个车呢选装的有这个驻车水暖一体机，如果我们冬天的时候要用热水的时候打开加热器就可以，如果用暖风的时候打开这个散热器。水泵在这儿控制的，我们取水的时候开开水泵，如果不用水的话把水泵关上保护水泵。还能看到清水箱的水量、灰水箱的水量、室内外的温度都可以。车身的尾部呢就是我们的后置厨卫啊，中间一个隔断的百叶窗啊门啊，百叶窗的门把它打开，就是我们的后置厨卫区域啊，尤其是这个副驾驶一侧。我们看到这个是一个灶台，上面有个不锈钢的一个水槽盆，带一个切菜板，一个高脚的冷热两用的水龙头。这个呢是净水器啊，这是顾客选装的一个净水器，还装着有一个隐私的一个窗帘，下方呢有微波炉，还有这个储物空间都有。这个就是灶台啊，灶台上方还装了一个这种吊柜啊，也可以放我们的物品。大家看上面有个换气扇，是个换气扇。然后呢它这个正驾驶后面呢就是我们的一个卫生间啊，大家以前看我的视频的时候我们做的卫生间和这个厨房是通的，现在呢应这个工信部的要求是不允许这样要卫生间是卫生间，厨房是厨房，要独立开。所以说这个卫生间呢就做成一个固定式的啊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然后配一个便携式的一个马桶，折叠式的水盆，上面呢也有这个换气扇，还有灯啊。这个就是我们的内部的一个卫生间啊，到里面洗澡上厕所都可以，标配一个便携式的马桶，用的时候这边的卷帘门对拉，对拉以后就可以在里面洗澡上厕所来使用了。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的后置厨卫。全车家具呢都采用的环保板材，轻量化的板材，全车呢实木硬包啊，这个全身的内高呢能达到1.75米左右啊，1.75米左右。然后呢大家看到这个家具颜色呢深浅搭配，看得更加的漂亮。这个就是一个六座版的一个后置厨卫的一个布局。厨房和卫生间在车身的尾部，这个适合就是家里面人多或者我们商务接待的时候来使用，因为全顺这个车通过性也好啊，而且是唯一的一个汽油版的啊房车，汽油版是自动挡的。然后后置厨卫，这是固定式的一个卫生间。一会儿我们到车尾去看看尾部的一个结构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我们现在打开车身的尾门啊，然后看一下这个后置厨卫更加清晰，就是副驾驶后方就是我们的厨房区域啊，有这个水龙头、水盆、电磁炉、插座，然后呢下面这个是微波炉、储物空间，左侧呢就是我们固定式的一个卫生间。刚才在车内的时候我给大家看过这个卫生间，就因为现在那个厂式的，就是我们以前做那种卫生间和厨房是直接连在一起的那种不行，
上牌的时候很困难，所以说现在就改成这种固定式卫生间，就是工信部要求的，必须是卫生间和厨房是固定分开的。那么这就是车身尾部的一个结构。那视频的最后还是老规矩，给大家做一下总结吧。视频大家看到这些车就是我们的六座版啊，后置厨卫啊，全新的后置厨卫布局的一个小房车，底盘采用的是全顺中轴中顶的一个车型 2.0T 的黑色汽油 6AT 的一个自动挡的变速箱。那么这台车呢，目前配的有锂电池、空调、冰箱、微波炉、电磁炉、驻车水暖一体机、太阳能板，还有我们的一个大的一个天窗、四路监控、360系统都有。目前这台车呢，标准版的售价是29.8万，是一个纵置单床的布局，它有纵置单床，还有后横床，还有对卡座这个布局，每个配置不同，布局不同，价格相当也是不一样的。那么大家对这台车感兴趣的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汽蓝房车赵经理祝各位朋友阖家安康，感谢支持。